你不用再躲着我了，我不喜欢你了，你走吧，这辈子都别再来打扰我了，我不爱你了。 吃烤串儿，好的，宝宝，我去给你买。随口说一句，他就真去买了，真好。不对，他对我那么好，是不是对前女友也那么好？那我是不是和前女友没什么差别了？那他到底爱前女友更多，还是爱我更多？他是说他已经习惯了这样对每一个女孩。算了，我已经饱了。一。 2、3、4、5、6、7。 Baby 抱紧，你根本抱得不紧，想给你买个哭泣，却非和乌鲁木齐。 Baby 放松呼吸，爱上一个人。 是哪里的？难道我是台湾的？这么不明显的吗？真的是，哎，稍等一下。